新年了，想要购买冰箱，看过来，有好康要介绍给你们，就是这台 Panasonic Side by Side 冰箱，525L的超大容量，里面有4层港货玻璃层架、3个门架和2个抽屉，让你轻松收纳。这台冰箱是 Dual Inverter 的，配有 Multi-Flow Cooling System， 还附送可移动的蛋托和冰块收纳器，使用触控模板调节温度，还可以设置锁定，更安全也更方便。配有2年 General Warranty 和10年的 Compressor Warranty， 可以在 Panasonic 的网站或者到附近的电器店购买，然后参与我们 Chill with Panasonic 的 campaign， 赢取价值10,000块钱的奖品，需符合条规。我是 Amber， 赶快与 Panasonic 一起享受欢悦时光。你只需要购买指定的冰箱，无论是在线上或者线下购买，只需要注册你的 Warranty Card， 就有机会赢取总价值1万令吉的精彩奖品。快来，数量有限，需符合条规。